欢迎收看89年已婚俩娃减肥第10天带西西去医院 vlog。减肥人早起第一件事当然是称体重，48.6太开心啦！今天是减肥第10天，一共掉了3.5斤。对于小基数的我来说，我已经很满意了。姐妹们看看我这个数据，稳步掉秤哦。然后就是早起必吃的无湿清，没有湿气，肚子真的小了很多，没有吸气吸肚子哦，它真的是我们湿气人的福音。今天是西子哈总陪我一起吃早餐，西仔连续几天发烧咳嗽也越来越重，担心发展成肺炎，今天带他去医院看看。哈总看哥哥不用上学，他也耍赖不想去，就随他心愿吧。拜拜拜拜。西仔想坐绿色出租车，路边等了一会儿没等着，于是叫了一辆快车出租车，幸好来的是绿色。如果是其他颜色，他肯定不会上车的。青岛今天的天空很蓝，但很热。到医院，西仔验了血，病毒性支气管炎，验血数据都还好，拿了雾化和止咳化痰的药就让回家了。哈总上个月住院期间爱吃的饭团，来之前特意叮嘱给他带2个回去。买完饭团准备回家喽。西仔一直不敢自己坐扶手电梯，趁今天带他一个人出来，带他勇敢跨出这一步。结果就是比我预想的简单了很多，他也比我预期的勇敢。总之就是很轻松就做到了。然后就是开心的坐地铁了，还让我从玻璃里面拍咱俩。回到家，哈总正在跟奶奶玩磁力片，搭的还不错呢。吃完饭，他俩乖乖睡午觉了。中午饭我依旧是少量主食，然后吃7分饱，离自己的90斤又近了一大步，还得继续坚持。姐妹，你还在坚持吗？